伯格里大街一家鸭火了。哎呦，这家伙的。你把车来了。伯格里大街。那块应该是个，那块应该是个眼镜店，眼镜店找。看那样救火车的速度。啊，眼镜店。这块都能感觉到热呀。感觉到热量，这家着的。这块都能感觉到热量，都来一个。开始了，开始灭火像棚的上棚的话，看这车子要摆个盒子儿的。在这充电，在这一开始在空调，在充电的时候，你要摆不住要。嗯。要是像那些自然音响那些，然后下面摆那些音响产品，全部给你泡水多少啊？当垃圾。9月13日早，辽宁省营口市大石桥市一家饭店发生爆炸，造成多人受伤。据多位网民发布的视频显示，一居民楼下的门面房发生爆炸，一楼、二楼的门面被炸得门窗全无，现场一片狼藉，并冒着浓烟。楼下地面有人倒躺在地上，附近停着消防车和救护车。附近医药房的工作人员告诉大碗新闻，爆炸发生时他们已经上班，大概早上7点多，距离我们的店有200米，突然听到一声巨响，还以为是地震了呢，然后地面开始晃动，我们店的玻璃都被震碎了。据官方通报，9月13日7时40分许，
大石桥市金地家园小区南门东侧的一商铺发生液化气罐泄漏，引发闪爆，造成现场四人受伤。事故原因尚且不明。潇湘晨报就此事致电当地120，接听人员称接到多名伤者，但没有透露具体人数。但有网民留言称，该门面房是一个饭店，爆炸时路过的一骑电动车带孩子的也被殃及。有网民推测，应该是液化罐昨晚就漏了，今天人一去就爆炸了。886，对不对？我们只是正常报警过来，按照120以及警方的话叫过来反馈一下情况啊。咋啦？是不是江西省的黑恶势力和浙江省的黑恶势力在里边？怎么我们看到什么东西啊？怎么见不得人的对边啊？你问一下啊。把火开开，阳光正义的警察形象的话，门都不敢开，他怕什么？我也不明白。今天下午我报警的话，他们民警的话也叫我过来，110也叫我过来的话，把那个情况反馈给他们，提交证据，把情况反馈给他们派出所。结果现在连门都进不了。难道江西省、浙江省的涉黑势力的话、涉毒势力的话，来到我们广东深圳？这个我不确认哈，是不是里边有啥见不得人的事？我不清楚。各位亲爱的家人们，换了一个，我给你们看一下这个杭州平遥啊。这个是公家的办事情的啊，那么是杭州平遥四个人在上班，那么三个人不在工作岗位，那么总共有几个人在这个办事还要在排队，那你们看一下啊，你们再看一下啊，这个我发这个没有别的意思，就让他们的上一级的领导，那么来就是说监督他们一下，你看有没有这样上班的，吃着公家饭，拿着老百姓的钱，那么随时离开擅自的岗位，啊，这你们看一看啊，这是杭州平遥，你们都关注一下。啊，咱们都给他评评，给他点评一下，叫他们领导关注一下，好吧？那不叫号，对不对？这是商业登记办理区，啊，商业登记办理区。刚才说上厕所去了啊，现在四个岗位，现在两个上厕所上了有40分钟了啊。这你们看一下，杭州平遥。那么我再发一下，对不对？他们都没有12点下班，现在就10点多就擅自离开岗位，那么我刚才搞了一下，他们有也不知道是管事还是干啥，然后就来了两个，另外两个一直都没有出现。你看，这是你们杭州平遥，是这政府拿了政府的钱给老百姓办事，就是这样办事的啊。那么你看，你们看一下啊，那我不知道你们的上个部门在哪里，是在杭州这个军政府里面还是在哪里，对不对？又不知道你们的上一层部门，回头我打个12345来问一下啊。服务态度极差，停车嘛还要往这样停那样停，超过一个小时还要收人家的钱，对不对？这个政府对外召开的停车位为什么要超过一个小时收钱呢？收钱就不说了，你们故意搞那有那么多人在这办事情不上班，然后故意的把时间拖长，有没有这样的？这是杭州平遥镇政府啊，杭州平遥这个镇的管的事情，你们下属的镇长这些副镇长你们都是这样管人的吗？有百草之王美誉的人参被视为长生不老的上等补品，在韩国出产的高丽参含有活化机体作用的多种有效成分，可增强免疫力，使疾病无法入侵，被称为万灵补品。高丽参分野生与栽培两种，
由于加工方法的不同，入药用的人参又有生晒参、白参、红参等不同的成品规格。玄宝黑参口服液以100%韩国优质六年高丽参为原料，根据朝鲜王朝医学宝典《东医宝鉴》记载的九蒸九铺方法纯手工制作而成。高丽人参含有34种人参皂苷成分，远高于西洋参和三七参。另外，人参皂苷 RA、RF、RG3、RH2 为高丽人参独有的成分。经九蒸九铺制作后的黑参，燥火性质进去，一年四季及任何体质人均可服用，解决了人们长期关注的吃高丽参上火的问题，提高了有利于人体吸收的多种有效成分的含量。其中有免疫抗癌作用的人参皂苷 RG3 的含量比红参高8倍，人体对玄宝黑参中的人参皂苷的吸收率高达80%以上，是红参的6倍多，是白参的16倍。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，输入优惠码 DJY2024 即可享受全球免费邮寄。